各位亲爱的听众朋友，大家平安，欢迎做回来收听厝边隔壁，大家好，咱来读圣经这个单元。我是代班主持和平。最近呢有真侪感冒正伫咧流行，大家要好好保重家己的身体哦。较使有时间的话会当到公园或者运动场来散步、运动，操练身体，互身体增加抵抗力，较袂容易来破病哦。今仔日呢，和平要参大家做伙来读哥林多前书的第9章24节到27节这段经文。因为呢，和平平常时真爱运动哦，所以每一遍读到这段圣经的时阵哦，和平就感受到咱所信的这份信仰甲运动员的人生，实在是非常的相共呢。为着要得到奖赏，无煞来努力。而且真感谢神的是，咱所要得的这份奖赏是极其美好，而且永远袂歹哦。好，咱即马就做伙来看哥林多前书第9章24节到27节，咱做伙读一遍。24节，敢毋知影伫场顶赛跑的拢走，但得奖赏的只有一个人，恁也当安尼走，好叫恁得到奖赏。25节。今仔到咱精神的，逐项事拢有节制，因不过是要得会歹的冠冕，咱却是要得到迄袂歹的冠冕。26节，所以我奔跑，无亲像无定向的；我拍拳，无亲像拍空气的。27节，我是强去己身，叫神互我，恐惊我传福音互别人，家己反颠倒，被弃绝了。伫去年的暑假期间呢，有一个全世界拢真关心的新闻，就是4年一变的奥运会，是全世界的运动会。毋知影大家敢有咧关注？较使有时间的话呢，和平感觉欣赏一寡运动比赛，其实是袂歹的哦。除了会当帮因加油以外，伫因身躯顶呢，也有真侪运动家精神，是非常值得咱来学习的。头拄咱所读的这段经文呢，是保罗写批予哥林多教会。哥林多教会伫倒位呢？就差不多伫今仔日的希腊这个国家。希腊也是古代奥运会的发源地。所以伫保罗迄个年代，奥运其实就真时行咯。而且迄个当时的奖赏其实也无输即马哦。大家敢知影？咱即马台湾的奥运金牌。会当摕到偌济奖金嘛？假使着第1名吼，会当摕到2000万的国光奖金哦。若伫当时希腊的奥运毋拿钱尔，假使得到冠军，首先国家会有派兵车载你转去厝，诗人会替你做歌颂的诗歌，阁会请你做贵宾去参加宴会，甚至互你一世人拢免缴税等等。也阁会互你一个橄榄做的冠冕，其实就是一个花箍会当滴伫头壳顶，这是一个代表荣耀的冠冕，也就是保罗所讲的会歹的冠冕啦。因为咱拢知影，草比较高大，花比较凋谢，就算是到了今仔日嘛是共款哦。真侪摕到奥运金牌的选手拢讲因的金牌竟然会落漆实在是有够罕的吼。可见咱世界上搁再好的物件，搁再贵重的物件，拢是会歹的。有一天总会被消灭。那安尼，保罗所讲这个袂歹的冠冕，到底是啥物呢？咱透过圣经就会当知影哦。其实这就是指着天顶的基业啦，就是咱所仰望的天国。那安尼爱怎样做，才会当得到这个袂歹的冠冕呢？和平想要和大家分享2个方法。首先，咱的目标一定要正确。真侪运动员的一生，拢为着要进入奥运，为着摕到冠军，会当得到奖赏来努力。到了运动场顶，嘛是向着目标来走。应该无有走标选手，听到庆声，砰一下，全倒体入的吧？应该是无吼。保罗也讲伊奔跑，无亲像无定向的，一定拢是向着目标，向着终点来走啦。
而且好不容易摕到这个比赛的资格，是何等的宝贵，爱好好啊把握。咱会当想看卖吼，有偌济人只会当伫个比赛场外来加油，因无有资格会当上场来比赛。其实伫咱信仰的比赛场顶嘛是共款，爱珍惜咱宝贵的身份。今仔日咱有机会来到真耶稣教会，也就是摕到资格，会当上场，会当开始来比赛，是为起点开始哦。而终点甲奖赏，也阁有诚长的距离要来努力。袂当讲我有参加就好啦，第几名无重要。无哦，毋是哦。咱既然参加，就一定爱摕到奖赏，所以咱应该爱尽全力来打拼，爱为着得奖的目标来前进，而且爱坚持到底。伫个教会当中其实有诚侪个长辈，虽然年纪诚大，却犹原坚持逐工爱来教会，热心为主来做工，甚至阁无煞咧学习，咧调整家己。这互好朋看了实在是诚感动。其实咱天国路就是爱亲像安尼，无煞来奔跑，爱为着目标坚持到底。爱走到什么时阵呢？就是爱走到咱生命结束的迄一刻。千万毋通伫个终点线前来放松，甚至来跋倒，安尼就伤可惜了。第二点呢，要甲大家分享的是爱努力来训练。既然要达到目标，要得到奖赏，就一定爱经过无煞来训练。这嘛，互好评想起，伫我咧考大学的迄段期间吼，为着要考运动相关的科系，所以逐工要求家己透早6点半就要到健身房来训练，放学读了册。就到运动场来走表，逐工养成规律的训练生活。有时阵呢，一天无训练就感觉全身无爽快。不过呢，互好评感觉上辛苦的，其实并毋是训练尔，颠倒是控制饮食。咱运动完运动煞了后，非常的忝常常就会想要放纵一下。上好是来灌一杯凉的啦，也是食一顿青草，食好料的。但这油的、甜的、无健康的物件对咱运动员来讲，基本上是拢袂当食的。因为迄一食落去可能迄一天的训练就拢白菜讲伊其实咱基督徒嘛是共款咱平常时的训练是啥物呢？就是每一天的读经、祈祷。灵修聚会，甲运动共款无有啥物撇步，就是一天一天慢慢累积，坚持到底。而且逐项事拢爱有节制哦，袂当随便来放纵情欲。当咱的欲望甲真理有冲突的时阵，当咱肉体的情欲甲圣灵相争的时阵这时阵一定爱克制家己的情欲啦。就亲像保罗伊家己也讲我是强极己身。啥物叫强极己身？就是拍家己啦，互家己警醒，叫神互我，恐惊伊传福音互别人，家己反颠倒背弃作孽。所以连保罗安尼的使徒，拢会惊家己的背弃作。所以咱一定爱更加谨慎，更加来努力。最后呢，好评想要参大家来分享一段经节。咱会当做伙来看《提摩太前书》的第4章。《提摩太前书》的第4章第8节，操练身体一处也阁少，为着敬虔，万事拢有一处。因为有今生甲来生的应许。毋知影大家感觉操练身体敢有一处呢？当然嘛有，一处真侪呢。毋但会当互身体健康，互心情快乐。
甚至较厉害的人呢，也会当得到奖赏。毋过圣经却甲咱讲哦，安尼益处又阁算少呢。为着敬虔，为着操练敬虔，才是真正为处的哦。所以咱一定爱为着正确的目标，努力来操练家己。迄只过程会真辛苦，毋过主耶稣甲咱讲哦，毋通惊，爱治死来重生，神着要甲赐咱生命的冠冕。所以愿神来帮助阮，互阮拢会当得到这个永永远远袂朽坏的冠冕。接落来，咱就要做伙来祈祷。即马就请大家做伙额头闭目，心中默祷。哈利路亚，奉主耶稣圣名祈祷。慈爱天父，阮感谢阿罗你，因着你的大爱，伫万人当中，你亲自拣选了阮，互阮有机会得到这个好得无比、袂当歹的冠冕。主啊，阮知影你是信实的真神。你的应许绝袂落空，你已经预备好迄个天顶的基业，要赐互阮，互阮的生命无搁再空虚，充满了活泼的愿望。感谢神，伫生活当中，你也甲阮同在，陪伴阮，做阮随时的帮助。求主继续保守阮，搁加添阮力量，互阮有气力奔跑天国路，常常来读圣经，听道理。谨守遵行你的吩咐，持守这份生命之道，直到永远。最后求你看顾保守亲爱的听众朋友，互因甲阮同款，会当得到帮助。最后愿将一切荣耀、颂赞，拢归予阮在天顶的爸，愿一切平安福气归予所有好朋友。哈利路亚，阿门。咱亲爱的听众朋友，厝边隔壁大家好的节目到这要完成了。假使你对今仔日的节目内容呢，有啥物感动想要来分享，或者有疑问，拢会当伫留言区甲咱做分享或者提问，也会当将节目分享予你身躯边的亲朋好友哦。也欢迎到你厝内附近的真耶稣教会，和阮做伙来查考真理。感谢恁的收听，欢迎后壁空中搁再相会。